为了加速水菜进化成蜻蜓，今天我给它准备了只蛋白质异常丰富的水蛭。不过让我意外的是，平常凶猛无比的水菜见到水蛭后好像突然就蔫了。没错，水蛭就这样大摇大摆地游走了。我去，坏了，进缝了。朋友们，我想了个好办法，这样把水蛭固定上不就行了？我真的是太机智了。不过意外的是，这水菜好像是对水蛭有啥心理负担，不仅不主动发起进攻，甚至还要悄悄溜走。然而就在水菜要溜走的时候，水蛭竟然猛地向前一冲，直接用吸盘吸在了水菜身上。这还不算完，水蛭紧接着蜷缩身体，好似蟒蛇一样牢牢将水菜捆住，随后不断收紧再收紧，强大的压力竟将水菜肚子的空气都挤了出来。没想到号称水中昆虫杀手的水菜竟被水蛭如此轻易制服。随后水蛭也没有闲着，开始不断探索水菜身体，寻找脆弱部位，准备吮吸水菜体内的美味佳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水菜被水蛭勒得越来越紧，已经逐渐陷入昏迷。可由于其外壳的坚硬，一时间竟让水蛭无从下口。于是水蛭翻来覆去的寻找突破口，却依旧一无所获。最终终于在无奈之下松开了身体，水菜则是趁机使出浑身解数，火速向上逃离。朋友们，这水蛭真的是太强悍了，竟能在如此境遇之下还能将水菜牢牢压制。水蛭见水菜溜走，好像十分不情愿，奋力抻长身体再次冲了过去。我去，坏了，又给吸住了。